為什麼說土星是最恐怖的星球呢？在很多人的印象裡，土星就像一顆鑲嵌在漆黑宇宙中的金色明珠，自帶一圈璀璨夺目的光環，簡直是浪漫和優雅的代名詞。但是，如果我告訴你，這一切的美麗其實都是最致命的陷阱呢？先別急着反駁，在正式開始之前，我想請大家聽一段聲音。這不是科幻電影裡的配樂，而是卡西尼號探測器真實記錄下的土星無線電射電信號。聽到了嗎？那種尖銳刺耳，如同荒原上的野獸在嘶吼的聲音，就是土星向宇宙虛空發出的真實心跳。這種聲音其實是土星強大的磁場與帶電粒子相互作用產生的，雖然在真空裡聽不到，但被轉換成音頻後，簡直就是恐怖片的音軌。聽完這個，你還覺得它浪漫嗎？反正我是覺得後背發涼。大家平時看到的土星照片都是圓滾滾、亮閃閃的，對吧？但實際上，土星根本不是一個規整的球體，因為它主要是由氢和氦組成的，也就是個巨大的氣球，而且它的自轉速度快得驚人，赤道上的旋轉速度達到了每秒10公里左右，轉一圈只需要10.5小時。這種瘋狂的自轉產生了一股巨大的離心力，直接把土星給甩變形了。它的赤道部分嚴重隆起，两极扁平，看起來就像一個被做扁了的大南瓜。想象一下，你站在这樣一個巨大的飛速旋轉的氣體星球表面，當然你其實站不住，因為那裡沒有堅實的陸地。你面對的是什麼？是無休無止的狂暴。這裡的風速可以達到每小時1800公里，比地球上最恐怖的5級颶風還要快上4-5倍。在土星上，風暴不是偶爾發生的自然災害，而是它的常態。這些狂風在土星的大氣層裡切割出一條條金黃色的雲帶，看起來很美，但如果你真的掉進去，瞬間就會被撕成碎片。接下來我們看看土星最著名的，也是最令人毛骨悚然的部分——土星環。在地球上用望遠鏡看，土星環就像是純金打造的王冠，平滑完美，仿佛永恆存在。但如果你真的飞進這道光環，你會發現自己根本不是進入了什麼仙境，而是進了一個巨型研磨機。這圈看似固體的光環，實際上是由數以萬億計的冰岩碎塊組成的混沌風暴。這些碎塊小的像沙粒，大的像山峰，甚至有幾公里寬的巨石。它們正以每小時數千公里的速度在軌道上瘋狂碰撞、碎裂，又在引力的作用下重新聚合。更詭異的是，這片寬達30萬公里的冰屑風暴，厚度竟然只有10米到1公里左右。這就像是一把劃破黑暗宇宙的薄如蟬翼卻又無比鋒利的利刃。那麼問題來了，這道絕美的王冠是怎麼來的呢？過去我們常說，這可能是某顆倒霉的衛星被土星引力撕碎後的殘骸。而根據近年來科學界的突破性研究，這個故事可能比我們想象的還要慘烈。科學家們通過最新的計算機模擬發現，在大約5億年前，土星可能擁有一顆巨大衛星，我們暫且叫它克律薩利斯。這顆衛星在運行過程中，不幸與土星最大的衛星土衛六泰坦發生了正面碰撞。在那場毀天滅地的撞擊中，土衛六吞噬了大部分物質，變得越來越大，而剩下的那些冰冷的、細碎的殘骸就被土星那冷酷無情的引力牢牢攫住，最終在越過洛希極限後被徹底撕碎，平鋪成了我們今天看到的土星環。所以，當你凝望那道絕美的光環時，你看到的其實不是什麼珠寶，而是一片行星級的墓園，是那顆消亡衛星的殘軀碎骸。說到這兒，大家是不是覺得土星有點腹黑？用別人的屍骸來裝飾自己，這審美確實有點硬。而且這道光環也不是永恆的，最新的觀測數據顯示，土星正在以環宇的形式瘋狂吞噬自己的光環。土星的引力正拉扯着這些冰晶落入大氣層，每秒鐘流失的物質多達 1.5 噸到10噸。按照這個速度，再過約1億年，這道絕美的風景就會徹底消失。這在宇宙尺度上真的只是彈指一揮間，所以我們這代人能看到土星環，其實還挺幸運的。不過土星環有時候也會消失，就在2025年3月下旬，從地球上看過去，
土星環會因為幾乎完全平行於我們的視線而消失。當然，它不是真的沒了，只是太薄了，我們看不見了。這種消失現象每15年左右才會發生一次，下次想看它變魔術，可就得等好久了。講完了光環，我們得往土星的頭頂看一眼。在土星的北極，藏着一個困擾了科學家幾十年的終極謎題，那個永恆旋轉的完美幾何構造——北極六邊形。大家想想看，在大自然裡，流體力學通常會造就圓形、螺旋形或者不規則的雲團，對吧？可土星偏不，它在北極搞出了一個正六邊形，這可不是什麼簡單的雲圖，而是一場巨大的、深達數百公里的颶風系統。這個六邊形的寬度足以並排塞進4個地球。更有趣的是，這個六邊形還會變色。在卡西尼號觀測的10幾年裡，它從偏藍色變成了金黃色。科學家推測，這可能跟土星的季節變化和太陽光的照射有關。在六邊形的正中心，有一個深紅色的巨大的漩渦，那是一道由無數颶風交織而成的玫瑰風暴。這場風暴已經肆虐了至少數十年，甚至可能是數百年。它就像是土星身上一道永不愈合的幾何傷疤，又像是一隻巨大的獨眼，在漆黑的宇宙中一動不動地盯着虛空，不曾眨眼。這種詭異的秩序感比混亂的狂暴更讓人毛骨悚然。而且，土星的脾氣可不只是慢性病，它還有間歇性的暴怒。每過大約30個地球年，也就是一個土星年，這個星球就會迎來一次大爆發，我們稱之為大白斑。這是一場規模空前的超級風暴系統，一旦爆發，它的範圍足以環繞整顆土星。大家想象一下，一場覆蓋整個地球的雷暴，它的閃電強度是地球閃電的10000倍。這種超級閃電在土星內部深處翻湧而出，把原本金色的行星攪得一片慘白。這種安冰白雲的爆發，實際上是在提醒我們，在那些看似平靜的黃色雲帶之下，藏着一顆熾熱而瘋狂的能量引擎，隨時準備把一切美好撕碎。說完了土星本體，我們再來看看它那龐大的離譜的後宮團。你們知道土星現在有多少顆衛星嗎？以前我們說是140多顆，但根據最新統計，土星的衛星總數已經達到了驚人的274顆。它現在可是名副其實的太陽系衛星之王。這些衛星裡有些特別敬業，比如土衛18和土衛15，它們被稱為牧羊犬衛星，專門在土星環的縫隙裡巡邏，用自己的引力把那些亂跑的冰屑給拉回環裡去，這才維持了光環清晰的邊界。在這200多個衛星裡，最出名的莫過於土衛6泰坦了。它是太陽系中唯一擁有濃厚大氣層的衛星，甚至比地球的大氣壓還要高。如果你站在泰坦的地表，你會看到河流、湖泊，甚至還有雨雲。這景色看起來和地球簡直一模一樣，對吧？但千萬別被這假象給騙了。泰坦其實是地球的扭曲鏡像，是一片徹頭徹尾的有毒之地。這裡的雨水不是水，而是液態甲烷和乙烷，也就是液態天然氣。因為引力微弱，這些液體會像慢動作雪花一樣從橙色的天際緩緩飄落。那裡的溫度低到零下179攝氏度。如果你想在泰坦的湖泊裡游泳，你剛跳進去，身體就會像玻璃一樣瞬間碎裂。更絕的是，那裡的沙丘也不是石頭風化出來的，而是由黑色的碳氫化合物顆粒構成的。簡單來說，泰坦上的沙漠其實是塑料沙丘，而且還是帶靜電的。幾百米高的塑料沙丘在异星的狂風中緩緩移動，這畫面想想都覺得詭異。不過，科學家對泰坦可是情有獨鍾。NASA 計劃在2028年發射一個叫蜻蜓號的旋翼機探測器，專門去泰坦上飛來飛去，尋找生命起源的蛛絲馬跡。畢竟，泰坦雖然有毒，但它擁有豐富的有機物，被認為是冰封版的早期地球。而在泰坦之外，還有一顆小小玲瓏、潔白無瑕的冰球土衛2恩塞拉多斯。多年來，科學家一直覺得它就是塊死氣沉沉的冰疙瘩，直到卡西尼號發現了它南極的那些藍色虎紋裂隙。從這些傷疤中，土衛2正源源不斷地向太空噴射出超音速的水蒸氣噴泉，高度能達到數百公里。土星那恐怖的引力就像揉麵團一樣，
不斷揉捏着這顆小衛星，讓它的地核始終保持溫熱。在它厚厚的冰殼之下，隱藏着一片全球性的溫暖液態水海洋。最新研究發現，這些噴泉裡不僅有水，還有複雜的有機分子，甚至可能存在類似地球深海的熱液噴口。這意味着，在那個與世隔絕、暗無天日的深海中，或許正有某種生命在悄悄游弋。最後，我不得不提一下那個為了帶我们看清土星而英勇犧牲的英雄——卡西尼號探測器。2017年，在土星軌道上辛勤工作了13年的卡西尼號燃料耗盡了。為了不讓這台帶有地球微生物殘留的機器撞上土衛2等可能存在生命的衛星，造成行星污染， NASA 做出了一個極其悲壯的決定，讓它執行大結局任務，也就是自毀。卡西尼號在生命的最後時刻，徑直衝向了土星那狂暴的大氣層。在衝入大氣層的那幾分鐘裡，它拼盡全力把天線對準地球，把最後的數據源不斷地傳回來。隨着高度下降，溫度急劇升高，卡西尼號開始劇烈抖動，最終被土星的高溫高壓瞬間撕碎氣化，化作一道流星，永遠地融化在了這顆他研究了一輩子的行星裡。土星就像一個美麗的陷阱，它用那迷人的光環引誘我們跨越數十億公里的虛空而來，卻只為讓我們看清宇宙的殘酷和人類的渺小。